媳妇用辣椒假装藏红花给老公泡水喝，看老公会有啥反应。阿九啊，媳妇儿，你拿啥鬼鬼祟祟？没有啥。要看要看，拿啥鬼鬼祟？要看看。上当当当，藏红花啊！藏红花？对呀、啊，没有见过吧？哦、那爸爸给我嘞。要看要看。哎呀，你们就这么多，你挣了多少钱不知道？多少钱？一千。啊、就这样一千？啊！哎，我天哪啊！这么多都一千块？对呀、啊。哎呦，我以前只听说过，但是没有见过。没有见过吧？这是好东西啊！那当然呢。你给我慢点吧，你差一点你就给这都污染了，你知不知道啊？这脏活劲儿老大呀！啊，好东西吧？你要尝啥味儿？我也没吃过。啥子啊？我就这你不知道这咋弄啊？这脏活它得泡水喝。哦。就是泡水喝哎，对呀，他得泡水喝啊。那你叫泡水喝好不好？那你去呗，去拿点水，我放着啊。赶紧去吧，我泡点水啊。好。水来呀、啊！赶紧给我叫泡大喝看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东西可是可贵，你少弄点啊。真给哟，少弄点，少弄点啊。叫尝啥味儿，尝啥味儿啊？就弄两根啊。弄两根。对，弄两根，弄两根。弄两。咱俩喝嘛，两根够谁喝？咱俩不喝了。哎，咱俩喝，咱俩喝。别生气，别生气。咦，哎呦，天哪！Later。咦，媳妇儿，终于泡好了，泡好，我给你倒一杯吧，好不好？我不喝，你自己喝吧。你不喝？我不喝。你不喝，那我喝啊。哎呦，天哪！哎，脏活儿。咋？啥味儿？哎，这还有这么辣的？脏活儿它就是脏味儿，越辣越正宗。越辣越正宗？啊，对。哎呀，我这一脑门汗呢，这啊？出汗呢？嗯。排毒，你看看啊，这毒素全部都排出来了，我好东西。真是好东西哦，排毒哎！对呀、啊，你看它上劲多快，它能排毒。对，那我再倒一杯，我再倒一杯。冲，你再喝一杯，哎、再兑一杯。哎呀，这好东西，再喝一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哎，脏活真拉了。你说，你看看啊，这湿气全部都排出来呀啊！你面色红润啊，气色绝佳，那啊，直接年轻十岁。年轻十岁啊？那你要是不喝，那我喝，小王喝。喝。我真变年轻啊！啊，变年轻啊！我脸变得红润呢。哦，对，气色非常好。哎呦，那这好东西啊，虽然有点辣吧，我再倒点喝，再倒点喝，中不中？再喝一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我再喝点，再喝点。哎呀，好东西，好东西，必须得多喝点，好不好啊？倒满，倒满，倒满，倒的那么小会中，直接给他倒满。好，中。喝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这么辣呀！哎呀，这东西它真辣的，等会儿啊！你得喝，你不能老流血。老辣了这！哎呀，喝的吧，一口都闷呐，一口闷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看看，这东西好东西，气色红润，面色俱佳。太辣了！师傅，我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。不喝。我跟你说呀，这真真正正啊大富贵东西啊，他给这里喂啊，啥东西啊？是这才是大富贵东西，这不这？这啊？对，张嘴。好。对呀、啊，这些脚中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喝了，哎呀，不吃，我不吃。我就是，你要是还吃溜，我再给你减点儿。我这还多出来，你看。啊，这都啥了？咦、哎，这不是辣椒吗？啊，对呀、啊。
你搁这忽悠我呢？你搁这忽悠我？俺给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